开始讲第6章第6章它非常重要因为地位过去都知道，地位是在评估一个领地，它是不是四地四木，因为我们造林就要四地四木所以地位就是拿来当做四地四木非常重要的一个指标，所以它叫做这个在英文里面叫 site 的这个，就像我们动物有个 habitat 就是基地但是我们森林呢，我们不叫 habitat， 我们叫 site， 就是 I， 我们叫 site。所以这个地位的评估上，我们常常会讲说 psychology， 地位的品质quality 就是品质那我们叫地位，所以叫做地位，就是 psychology。它的地位，当然基本上来讲，就是好像是底下会谈说地位。它是 psychology， 那它谈的是什么呢？这个意思，它表面上讲说，这个土地是不是可以提供林木生长的能力高低，从地位来表达。但是生产力的意思所以我们叫好像地位就有一点叫 productivity， 就是意思就是生产力有一点生产力的意味在。所以这个生产力是对某一个树种而言的生产力。所以我们谈地位的时候，先有一个概念，这个概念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对某一个树种它是好的地位，比如说对红桧来讲，它是一个好的地位。意思说这块地来种红桧是最适当。那它是对红桧是好的地位，不一定是对柳杉是好的地位不一定。可能柳杉拿这边来种，它就不好的地位。所以有时候我们常常讲地位，有时候我们认为说，地位就是不是土地的肥沃度，不尽然是这个意思。那地位是有四地四木的概念在，所以他讲说有2层意义是讲这个地site， 当然就是这个。林木长的地方就是一个 site， 就是我可以长在这个地方，或这个面积范围，我们通通称为 site。比如说，这个可以长在这里，这个林木长在这个范围里，这个范围就是一个 site， 就是一个地，它生长的地方。那有另外一个意义，就是它可以这个地方或这个面积是不是提供的林木生长能力有高低？这个地位有这层意义。它这个生产力的高低的意思所以讲成意义的地方就是说，它长在这里，这个地方就是一个 site， 所以它的面积范围是它的 site。另外就是说，它的生产力的高低也是叫 site， 也就是立地。那我们说立地领位就是从后面这个地方来讲从后面这个意思我们刚才讲说 site 有2个意义嘛，从后面这个意思来讲。这个 psychology 的讲法就是我们在议理的时候，或者在我们做森林调查的时候，它对这个林木的生长条件是什么？生长的条件，所以他讲这个 condition 就是 condition 的意思就是它的条件的意思它的这个条件是什么？条件，它的生长 growth condition， 那生长的条件是什么？那就是。我们用一个叫做 psychology， 就是地品味这种概念来谈的所以，我们常常会说，为什么地品味这个事情是这么重要？原因是因为我们在经营的时候，常常会谈到林木生长的问题就是tree growth。我们常常会谈这个 tree growth 的问题，生长林木的生长。那是我们，比如说我们要去了解这个我经营的好坏，这个
这个经营的 effect 就效率啊，比如说我经营的这个成本效益啊，到底怎么样啊？那 benefit 我们讲说经营的效益，经营啊，我们常常讲说经营好不好，你的经营的效益是好还不好，其实从林木的生长是可以反映的，比如说它生长很好，那就是表示你经营绩效很好嘛。那我怎么知道经营好不好呢？这跟地位有关系跟这个所谓地品位是有关系。所以为什么说我们要查定生长的时候是要有一个地位的概念在？那这个为什么要谈这个问题，你就知道。其实林业上常常讲这个地位啊，有时候会把它简称叫地位嘛，叫 psychology， 叫地位。那这个就是像我们一个农田，农田比较单纯，因为农田呢没有水稻田，水稻田一定是可以种水稻才种。如果地方没有水，当然不会种水稻，那旱种，所以它是水稻田。但是你可以知道，水稻田呢，你种水稻的时候呢，农民到最后要收成嘛，当然收成的时候，他们讲说，这个一分地可以收到多少公斤的稻米他们是，比如说一公顷可以收多少稻米，它有一点极限。那这个极限是最好的极限是什么？就是说我从插秧到收成的时候，我所有的这个经营的过程是很正常。比如说我该喷药的时候喷药，该施肥的时候施肥，做得非常好，经营的手段非常好。到最后，这个收割的时候，一分地可以收多少公斤的稻米，它有一个极限。所以你怎么做就是到那个极限。那个极限就有一个标准，我们叫基线，它有一个基线在。那这个基线呢，就是我们的 base， 我们 baseline。我们很多东西都是会有这个所谓的基线的问题，就是一件事情你尽量去做，做到最后就是这么多的量那这个我们林业经营也一样一个树木它有一个生长的极限，比如说红桧，你造林的时候呢，你的生长极限是多少？那个基线是多少？那生长率每年有多少生长的率？生长率它有一个基线。那这个地位要很好，就是你选的地非常适合这个柳杉来生长。假设说我这个地最适合柳杉生长，那这个时候呢，我有去造林了嘛，对不对？我造林造柳杉了嘛。那造柳杉的时候呢，你去益草、除蔓、修枝，又做了疏伐，这个叫补益作业，这个过程我们都做了。但在林业里面很少有施肥嘛，这都不做。好，那当然还有很多影响因子还有环境，对，会影响。那环境我们没有办法control那我们人可以control的是什么？就是我们的哺育，我们的这些像益草像修枝、像疏伐这些我们可以做。我们把生长空间调整好。好，这个时候呢，假设你这个作业做得非常非常标准，而且有一定的过程，都做得非常好。这个柳杉这个地方长的时候有一个最高的极限，那就是我们的 baseline。最高极限，但是有很多情况是，这个可能是你的经营技巧不好，你这个该疏伐没有疏伐，该修枝没有修枝，这时候长的时候就长得不好啦，它这个林木没有办法把这个地位完全反映了，那这个就因为人为的关系所造成生产的下降，这个不是地位的问题。我们现在谈地位，就是说，所有的经营的技术是标准化，都是这样做。那这个时候呢，这块地你把它照顾柳杉，它一定有一个最佳的生长状态，但是因为我们选择这个最佳的土地并不见得所有的土地都是最佳的。最佳的一个方法我们叫生态度。过去我们讲说，四地四木也有，因为可能是因为你的种的范围比较大，所以会有这个生态上的弧度问题，生态上的弧度。所以最好的地方在这里，但是呢，可能呢有一部分的地方呢，并不是很理想。比如说，假设柳杉的适合的海拔高是1200米，
到2200米。那中间可能是2000米是最好的地方。那当然，我们所有的土地不可能都是拿2000米来种，它的范围太小，所以我们可能会从1200米一直种到2200米啊。那这中间有一些地方的地位就没有那么好了，因为它没有办法完全依照最佳状态来生长，所以在这个范围里面就有不同的地位存在。可能会有不同地位，比如说在2000米这个地方的地位是最好的，那1200米跟2200米啊，那地位就差了。所以呢，从这个来看的话呢，在林业来看的话呢，它是可以从它最后的生长量的多寡来评定土地的优劣。这个地方的所谓的土地优劣啊，指的是适合不适合它长。这个概念就是说这个土地适合不适合造柳杉，能不能把它发挥的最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地位了。所以地位可能要分级，分1等地位、2等地位、3等、4等、5等，5等地位。当然，我们希望造林的时候都能造到1等、2等、3等、4等、5等，我就不想造了。为什么4等、5等长的这个生产力就下降了？那个不适合它来长。当然，它可以活。它也可以长，但是长得就是比较不好啦。那这些地呢，不是我们要的，所以我们就希望我们所有造林的地方都是1等地位，不然都2等或3等地位，我们来选择啊。所以这个技术上就是说，我们土地就要去分类分析了。我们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土地啊，依照某一个树种去做地位的评估？比如说有山的地位。那我们上次我们讲说，我们能不能用 GIS 的方式把这个不同地位找出来？那你给条件嘛，比如说柳杉它适合的这个海拔高啦、土壤啊，各种条件都在，那我们就可以去找到最好的1等地位给柳杉，也可能有2等地位的，也可能有3等地位的那我们当然造林希望造到1等地位啊，但是我们造林的时候有面积规模的极限。你要到多少面积才有经济规模嘛？所以有时候会从1等地位扩展到2等地位，我会种，甚至到3等地位我都种。但是4等、5等我就不种了，因为它地位太差，生产力太不好，所以我们恐怕不想再去种了所以你看，在林业经营里面，地位是很重要的。那实际操作，事实上是用地理的条件、环境的条件来规划地位的好坏。所以地位它就分为地位级啦，就是我们就把它分级了分成几个等级那这个叫做你看它叫你可以叫做 locality class， 或者说 site class 都可以locality 的概念就是有一点，就是这个 locality 的概念就是有一点，你看有点 local 的概念，叫 local 有没有？locality 就是有一点所在位置的概念就是这个林木所在位置的等级嘛就是意思是这样，所以它在地位级这个部分呢，我们有时候叫做 locality class， 就地位位置地地的位置它就不叫 site class。其实 site class 就好像没有办法反映那个位置的概念所以它就用 locality 的字来表示这个地位级这个是一个专有名词如果说你要查这个地位级，当然你要这个字locality class。那有时候呢，我们就会说，因为它跟产量有关嘛所以有时候另外一个称法叫做收获级叫做 yield cost， 收获好 forest yield 就是森林收获，叫 forest yield。
YIELD 这个字是收获的，就是到最后我们这个森林有多少的不管是采集 pollen 的yield 收获或是什么样的收获，我们都用这个字嘛。那所以立地品位呢，我们可以称为地位，简称叫 site。那你有叫 psychology， 一样是，它是地位对不同的原因。为什么会地位不一样？是因为我们的土地我们的生产的这个生育地都会受到外界影响。这个里面影响有包括土壤包括这个生物因子气候啦，我们生产的地方都是气候啦、土壤啦，还有生物因子来影响这些我们叫自然环境你比如说土壤你总不能改善我们林地很少在改善土壤的各位都知道，林地的土壤不像农地的土壤，农地我们可以改善比如说这个太酸了，我们弄一点石灰或者是用烧稻草可以改善这个酸性土壤我们当然稍微综合一下你土壤是可以改善的，这个是农地施肥我们用肥料来改善，但是林地很少说我来改善土壤，没有，林地你怎么改善土壤？林地要改善土壤，唯一的方法只有靠森林的作业来完成。森林作业这个疏伐，我用疏伐作业可以完成林地的这个改善，土壤的改善。比如说我让这个我怎么做我让这个林冠疏开有一个 gap， 我们有一个 gap比如说我们的 gap 出来，各位知道孔隙出来，那因为有孔隙的关系阳光会进来，阳光进来的时候林地这个温度就增加了那靠了一些雨水，我们可以把这个枯枝落叶层加速它分解把这个枯枝落叶把它分解把它分解以后就变成有机肥啦土壤这个物理环境土壤的化学就会改变，会改变，是靠这个靠森林的作业达到土壤改善的目的你看它不是思维它不是到里面去做思维动作，这个做不来的你只有靠什么？靠修枝，靠疏伐，靠除伐，靠益草来改善土壤这个就是我们可以透过这种方式来改善土壤。那我们很少说去施肥，所以林地本身所在的位置，它有很多自然环境那这个它有差别它可能我刚刚讲说那个用作业的方法来改善，是对一个地位来讲，我们都是希望有一个标准作业模式SOP。所以说我们的经营呢，如果说都有一定的方法，那我一定会把这个林地的栖地环境或者说这个绿地改善到最佳状态，让这个林木生长会达到极限。这个是我们森林经营的最重要的，你要投入的。我们为什么经营，就是靠我们的能力去做这些辅益动作，适时的辅益，什么时间应该去修枝，什么时间应该是疏伐，什么时间应该是益草。它的目的会是提高林木的生长，也是改善你的绿地，用辅益作业去改善这个地位，把地位提升，让这个地位呢，可能从2级变成1级，也就是可以用作业的方式，我们可以用作业的方式，你可以去做很多的森林的作业我们可以达到这样。所以地位综合来讲，就是有很多因子影响的它，包括环境因子所以它是一个综合最后的结果这个综合最后的结果呢，就是表示这个林地的生产力，所以它就表示林地的生产力所以这个它会交互作用的这个地位它会因为这些环境因子不同，它会交互作用，交互作用以后呢，就会给这个林木是不是最佳的环境状态让它生长这个是我们在意的。我们在做经营这个地位的时候，我们希望用森林经营的很多技术，希望让这个地位维持在一个非常好的状态能够发挥土地的生产力，要把土地的生产力要发挥到最高，这个才是我们要的所以我们森林经营的人
就必须要做这些事情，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你的经营技术。所以你要投入经营技术啊。哦，刚刚讲说我们这个不可做，我们这个座位只有这个座位可以啊，就是说我们经营技术就是等同我们座位，但是我们很少说去施肥啊、灌溉，这个大不行。好，但是我们的座位就是这个，我们可以都透过竞争啊，这个竞争就是我们讲的空间嘛，荧幕生长空间的调整。那这个时候呢，可以改变地位，可以改变地位。其他呢，都是因为你的经营技术的不一样，可以让土壤的化学跟物理有机质改变，这个可以。但是在这个地位范围里面，林木生长范围，你的坡度、坡向、海拔高是不变的，没有办法变的。因为那些东西固定的，所以地形因子绝对是固定的，所以不能变。好，那另外的气候因子也很难变啊，你不能说啊，我来改变气候，那人类做不到这件事，这个做不到，所以这个因子没有办法改变，这个因子没有办法改变，但这个因子会改变，是因为这个因子改变，所以它会改变，所以我们会靠，所以你看这个地位到最后呢，只有一个东西，就是我们的经营技术，透过经营技术来改变我们的地位，这个你做得到，那这个就要好好去调整了，对不对？我为什么说林务局最近一直强调说，像人工林，我们应该要去疏发，要做疏法，森林疏法，要做疏法的动作，你要森林，你要做疏法，那为什么要森林呢？那主要是希望把这个林木的生长空间加大，让它这个林木有充足的生长空间。其实不是只有在生长空间，生长空间的这个加大的意涵很深的所以万一人家问你说，为什么这个疏伐修枝这些补益作业有利于林木生长？为什么？那你可以讲的事情就多了，对不对？第一个，你说因为空间加大的时候呢，我们的阳光可以直射到林地里面的，增加地床，增加地床的温度。地床就是这个土地这个温度可以提升这个地床温度可以提升这个温度呢提升了它的温度可以提升对不对？那就讲到说掉落物掉落物呢，为什么很多人做这个地热膜？地热膜就是掉落物了掉落物因为温度提升它可以加速分解加速分解可以加速分解。我们把这个概念先搞清楚那因为温度提升，所以掉落物可以加速分解。那因为这样的事情因为加速分解以后呢，可以改变土壤的物理化学性质，增加有机质有利于林木生长所以林木开始长，对不对？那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要透过经营技术，可以来让我们的地位可以改变的主要原因所以，如果我问你一个问题这个就延伸了。我问你一个问题这个是你要思考，就是说地位如何提升地位怎么提升？请问你地位如何提升？那你要讲什么？那你就只有讲用经营的技术，用作业的方法来提升。那要提升的时候，道理何在？为什么可以提升？是因为我刚刚讲这个部分，因为你林灌疏开以后这个温度地床温度可以提升，加速所有这个掉落物的快速分解，产生养分嘛。那这个时候呢林木不但是有比较长、比较宽的这个生长空间，可以往横的方向长以外，因为有充足的养分。因为土壤的物理化学环境改变所以它会生长，会比较好。那这个是从生长这个角度来看。第二个，你可以看出来，这个因为疏开的关系，这个微环境比较好，这个气候条件可能会改善，会改善你不要以为不会改善，因为
这个林木啊本身呢，这个因为疏开以后啊，这个很多的这个风啊可以进，通风性会比较好，就是这个林间的通风性比较佳。通风性比较佳的话，就会抑制这个病虫害的发生。比如说病虫害，常常会因为太密的关系会有病虫害，那我们把它疏开以后呢，病虫害就减少。只要是为气候改变，包括那种风速啦、湿度啦改变了啦，就比较适合生态的这个条件，就是林木生态的条件就比较适当，所以它可以改变这个地位。从这几个角度来讲，就是说地位如果要提升，只有靠经营技术来完成。那经营技术是用辅力作为来完成。这个是我们在谈说，这个地位啊。我们怎么去评估它？其实可以用这几个因子评估。不过，什么东西是可以改变地位？只有靠经营技术。倒过来讲，今天是我们要谈地位如何评估嘛？地位评估有一个标准在，那个标准就是说，好，这个经营技术是做到最佳状态。就是我们要评估地位呢，一定要把经营技术这部分呢好好做，不然如果干扰了你的地位，那因为是没有好好做，让地位下降，那是不对。因为我们所谓的地位是说经营啊，是达到极限。该疏滑你要疏滑，该怎么做你要怎么做。该去做任何事情你都要做。这个是已经把经营啊做到最好的情况下，这块土地对这个林木有多少的生产力，这个才是你要真正把它找出来的。我要把地位找出来，就是这个意思。所以经营是要完全是100%经营，这样才有办法去真正把地位做评估嘛。因为它营养因子有这么多，我刚刚讲，所有这东西是固定的，这些东西都固定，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固定因子里面去找地位对某一个树种来讲，它地位是怎么样？这个是一刀两面哦。我在讲的是，说你怎么影响地位，如何改善地位，那是2件事情。那我们知道地位以后，我们当然应用就是有很多用途，等一下会讲这地位我们有很多用途。这个经营上的利益品位其实是拿来做什么用？偶尔地位拿来做什么？大概都是跟树种选择有关系。所以这一段的话是在讲说地位评估的用途用到哪里去。我为什么要做地位呢？它是有很多用途啊。你会发现说，是地是末造林的时候需要有地位。你要造林说在哪里造，你没有地位你不知道。所以每一个树种对这个地区 local 来讲，都有它应该有的地位的图。所以你要造林之前，应该事业区划造林之前，我就应该拿到地位图。那个地位图是什么？是跟这个树种是有关系的。所以你要去造林之前，比如说我要造光蜡树，我举例达林场你要种光蜡树，那你达林场就要有一张台湾光蜡树的地位图，你才知道说应该在哪里造，对不对？不然你怎么知道在哪里造？你不能乱造。那你就要有一张台湾光蜡树的地位级的图。这个我刚刚讲的都 locality 的 class。locality class， 你要光蜡树的 locality class 的图的 map 拿出来。那你有那张图以后，我就可以知道说，达人林场应该在哪里造，台湾光蜡树是最好的，那个是最佳的位置找出来。所以它可以当做树种选择有关的所以立地平会影响到林木的生长increment， 还有它的形质 quality， 甚至有影响到轮滑期等等。的变化，所以我们必须要有地位这个东西。那我问一个问题大家就概念问题。地位好的，地位好，你想想看对某一个树种比如我讲台湾光蜡树，如果我选择好的地位来种，这边有一个叫轮滑期 ，rotation 就是轮滑期，这个财政轮滑期，这个讲财政轮滑期的意思当然现在你还没有。轮滑期是有专章在讲轮滑期，轮滑期有很多种。从经济上来看，就财政轮滑期。我们希望说，希望收获是最经济的
最低成本拿到最好的这个收获，这个叫财政荣华期，完全从财政的角度。Financial allocation 就是你要拿到一个 financial location， 就是一个财政荣华期。好，荣华期有自然荣华期、公益荣华期，那这个叫财政土地什么期望价最高荣华期等等，那以后再说，那没有关系，你现在不知道。但是我现在讲这个财政荣华期的意思就是说，什么时间砍是最有利的？这个叫做财政荣华期。这个树种下去以后，你要告诉我什么时间来砍是最有利的啊？因为这样的话才不会浪费了土地成本。这个当然这个考虑荣华期有很多因素，包括这个林木到底它的生长速率的高低有关系，它的这个林木本身的成熟期有关系，这个什么时候会成熟？它长的速度最快的地方在哪里？各位都知道，树是从幼龄期开始，生长率会是比较高的。树的生长，如果从生长率用 increment 的概念来看，一棵树在长的时候，它的曲线是固定。这个曲线有没有把它打破？我不知道。但是呢，过去我们都这样讲，树这个 time 时间，这个是我们的生长 growth ratio 生长率。假设这个生长率，这个是时间的变化，那它的生长率是这样，是标准曲线是这样，开始的时候很高，到了某一个时间以后呢，它就趋于平缓，它大概是长这样。这条曲线是好像是标准的曲线，有点标准曲线。好，所有树种都是 follow 这样的曲线在长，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呢，生长速率很高，然后呢，到了某一个年龄以后。它就不太长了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叫做极限那我们通常会定义这个地方叫 old tree， 老树了old tree 就是老树了，它不长了，所以这个时间这是我们认为到这里，甚至于它的财政荣华期不是在这里砍，可能在这里就要砍掉，可能在这里就要砍，因为再下来这个生长速率已经开始慢了，我就认为它的生长速率。已经低于我的银行利率了我们常常讲说，我怎么跟什么比？我们那个财政上要跟什么比？跟我的成本，如果放在银行的利率，假设3%那我的土地的成本也有可以算出一个成本嘛？那我的生长率低于3%，那我认为不划算。我把它换算成金额，货币金额以后，发现说这些树的生长率。已经低于银行利率了，那这样我还留着干什么？我当然拿回来用了，我把它砍下来，我再种下去以后，我的生长率就快速的增加了，对不对？它会开始增加，那我会维持我的这个土地的生产，所以我就会定出一个财政荣华期，就是最有利的砍伐的荣华期。那这个如何定这个荣华期，是跟地位有关的。那大家想一想，我现在提出一个问题。地位好的，地位比较好的，荣华期会缩短还会增加知道吗？想想看，同学花一点脑筋思考一下。地位如果是好的跟差的我问一个同学这个刘英姐在吗？地位好，地位比较好，对不对？那荣华期会缩短还是会增加？答案2选1，增加还是减少？增加，荣华期会增加，是吗？2选1你就选错了，荣华期会减短，知道吗？地位好的，它生长速率快，所以会缩短我的荣华期。缩短荣华期有什么好用？回收速度快，就像你经营一个公司一样。我投入一个成本，我如果5年可以回收，跟10年可以回收，那你希望是5年回收还是10年回收？5年要回收对不对？我赶快可以把我的成本赚回来。所以生长速率快的时候，你的回收期会缩短，意思就是你的荣华期会缩短。那我们希望我的荣华期把它缩短，这样的话有利于这个经济财政荣华期的这个意思。所以你可以看到地位会影响到荣华期的高低
有时候我们定义说，红会轮滑期是80年。如果把红会挣到一个一等地位的话，轮滑期可以缩短到60年。哇，那60年我就可以砍了，因为60年到的时候呢，跟80年一模一样。我就用60年时间呢去生产80年的牧场，可不可以？可以的，因为它长得快。所以到80年的时候，可能是40公分。我60年就40公分了，80年才40公分，我60年就40了，我就达到了，所以我60年就会砍了，那不是很好，对不对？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我们要去经营这个森林，让地位提升，目的就这样，缩短你的轮滑期，这个才是有利于我们这个经济，我们希望这个土地生产力赶快达到，所以这个关系要先弄清楚哦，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个地位的调整呢，我们把这个轮滑期缩短。所以你看轮滑期的变化会跟这个地位有关系，所以地位的应用是第一个，我们希望说提高生长率，这个很重要嘛，那另外呢，也是改善木材的品质。其实这个品质quality 这个概念不一定是木材的品质，这个 quality 就是 quality， 包括木材是一个 quality 包括林相也是一个 quality。比如说我这个森林提供来油气。油气对森林来讲也要有品质吧。如果这个看起来就快死不活的，没有活力，游客看到一片森林是要死不活的，他心情会好吗？在那个林间你看到都快死的木头，在那边奄奄一息了，他心情当然不好，对不对？没有办法达到油气的效果。你到油气区你要看到什么？欣欣向荣的森林，怎么会让林木欣欣向荣？感觉它有活力，要经营，不经营就不可。所以你林相要改善，就是要去林子里面要把这个长得不好的树要拿掉，要疏花，要做很多事情，要让这个林木空间呈现出来，那叫 quality。各位都知道这个阿里山森林火车，过去就说，你海拔多少公尺都不能经营，所以你也不能砍就让它自然在那里长，树都老了。你也不去看看说它到底健康不健康，你就任其它长，有一天它真的倒下来，把那个火车打掉，那打掉那个机长，把机长都打掉。那为什么会这样？那就是说我们没有经营，我们就说因为法律关系，我们这个树都不能动，不能动就会不健康，不能动你的品质就不好 ，quality 就不好了。所以你的这个阿里山的铁道两旁的树。没有去经营，没有去好好说，这个树长得不好，我应该把它拿掉你要拿掉这个树，这整个品质才会好嘛，油气品质才会好嘛。那油气品质弄到会出人命，那这个就是品质不好因为你没有好好去改善它。所以我们很多事情你会从这个地方看，地位就是要让你评估这些东西。那你说这个包括品质的改善。财政关系的缩短，还有生产量的增加。我想这三个生产量是要增加的，形质是要好的，轮滑期是要下降我们要写得很清楚所以你这个要知道，写的3句话它都影响是要把提高生产量，提高形质，不要把它想得很 narrow、很狭隘的形质，说木材品质的提升，不是，所有生态服务功能的提升。生态服务也有品质生态服务很多品质比如油气的品质生态教育解说的品质各种品质都要提升地位好，我们透过地位把它改善的这个森林弄得这个健健康康的，品质就提升包括水源涵养功能也提升水土保持的功能也要提升各方面都要提升这个叫做品质的提升。所以我们所谓的品质事实上它是比较广泛的品质的提升，不要把它办成很 narrow 的东西。好，所以我们的地位就是希望最后写轮滑期也叫那你从这看到这个好的地位它的生长就会迅速形质就会佳，还有呢轮滑期就会比较短这个考试考过这个题目说这个地位跟轮滑期之间的关系是什么？
就很简单啊，就讲这个事情啊。但是你会讲说，哎，地位好的时候，龙华起讲，你不能讲这样就结束了，你要解释原因了。哦，你要写一贯道，开始怎么写？什么？他问你两个东西嘛，一个是地位，一个是龙华起，这两个是term，这两个 term 你都要解释。什么叫地位？要先解释一遍啊，地位是什么什么？地位是什么？那你解释完以后，龙华起是什么呢？解释一遍，一段两段，一个是解释地位，一个解释龙华起，啊，最后再解释说，哎，龙华起跟地位有什么关系？再写那一段。哦，这样的话呢，你才不会写起来那个答案是只有2行。哦，如果你直截了当写说，哎，那地位会影响到这龙华起，地位好的话，龙华起说结束了。那这2句话而已啊，那这个分数会不会很高？不会的。这一题如果20分的话，只能给你5分。啊，答案是对的，没有错，但是5分。啊，因为你没有很好的去阐述。和你要写什么？你要写什么叫地位？啊，讲一下地位。地位可以讲的事情多了啊。啊，何谓地位啊？地位怎么样啊？喜欢这个 psychology 这个部分把它描述好。再来写一下什么叫龙华起啊？龙华起什么？因为这是2章的事情，另外一章叫龙华起，他会写很多啊。你知道龙华起的意义是什么？好，再来写最后那句话。这个地位如果提升的时候，龙华起是缩短，他讲原因为什么这样？因为这个地位提升以后，林木生长快速，所以容易达到这个好的这个好的这个品质。可以很快达成这个生态功能的品质的发挥啊，所以这里面包括木材的品质的发挥，所以龙华起会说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出来，这个林木的生长收获其实这个有4个因素会影响啊，这个生长收获，这个完全站在木材生长角度去看啊，如果要让生长提高、收获增加，影响的因素是什么？就是一片森林，我要给你经营，你怎么样提升生长？怎么样把这个森林弄得非常好？其实是有4个很重的因素在影响的。这个我前面刚刚讲，包括合理的林分结构，人工林要讲林分结构，100讲林分配，这2个名词又不一样，一个叫做 stand structure， 叫林分结构。这个名词啊，各位也要知道，什么叫做 stand structure？ 好，这个也是专有名词 ，stand structure 叫林分结构，但是呢，它只讲在人工林，就是 artificial forest， 叫人工林，它是人工林里面所谈的。跟天然森林有2种，一种是天然林，一种是人工林。那我们人工林会讲 stand structure， 天然林不会去讲 stand structure， 不会，他会讲这个 edge distribution。他会讲这个所谓的 edge distribution， 或是 edge classes， 年龄分布，我们讲说年龄分配，或者讲这个年龄的分配，或者 edge distribution， 就是或者这个 agreement， 就是整个分配，年龄的分配。这什么东西呢？叫100，就同年龄就100，天然林就100嘛，所以它谈的是林级的分配。那这个呢是谈林分结构。那我问一个同学，这个林分结构应该知道吧？什么意思？知不知道林分结构是什么意思？刚刚是问到刚刚是问刘云姐嘛哈，接下来是严金进，在吗？何必？我们问到厉害的，最认真的。好，什么叫直接分布？什么叫林分结构？林分结构是什么？什么是林分结构？你能不能简单的告诉我，什么叫 stand structure？
刚刚漏了嘴，已经把答案讲给你们知道，叫做直径分布。直径分布，理论结构指的是直径分布，直径分布。啊，记起来啊！直径分布是什么？啊，那我如果要让你画直径分布图，你会不会画？好，那我再问你，你应该慢慢思考一下。啊，直径分布这个横轴是指什么？横轴是什么？啊？啊？时间是什么？横轴是什么？直径分布的横轴你要清楚。不知道？就直径，不是吗？横轴是直径。好，直径当然可以分级的哈，直径级的，2公分、4公分、6公分，比如说2公分、4公分、6公分、8公分、10公分等等等，这直径，有时候叫做直径阶，直接叫做直径啊，就是你的 dBH、cos， 或是叫 dBH 都可以。那纵轴呢？纵轴是什么？高度不会吧？如果高度，那会变成什么？纵轴呢？想想看。啊，知道吗？纵轴就是株数，多少株数？或是频度，百分比也可以。株数多少株？就是它是零份嘛。我刚才讲说叫零份结构，它是一个零份，怎么来的呢？是这样，这个要知道，这个很重要。或者这个观念都没有，那当然这个很难知道情况。通常是这样，我们讨论人工林的时候会有一个零份，零份一定是有固定面积的，比如说1公顷，1公顷，1公顷。好，里面有很多人工林嘛，株数在。另外还有另外一个人工林，就是一个黑，啊，它有。那我们看看这2个人工有什么差别？这2个人工林有什么差别？你要谈跟生长有关，跟收获有关，我怎么样去用这个它里面的这些介量来表示它们的差别。What difference？ 它们有什么差别？是用理论结构来表达。我等一下会说明这个理论结构是怎么来的。那这个你一定要知道，因为这个是所有经营里面很重要的，人工林经营里面很重要的